大家好，我是钓友老三。今天啊，风平浪静，气温还可以，应该是一个钓鱼的好天气。这里的鱼还比较多，所以我先把这个撑竿给它撑上。饵料呢，我们用老三样，没有带水，毛巾取水，老规矩，直接开钓。这是我的一个老鱼窝啊，看看情况怎么样。哎，这个鱼不小，不小，漂亮的小扛皮一枚，哦，大概多漂亮！有鱼吃够了，有一个，哎，有一条。抄网已经装上了，还是用一下保险一点。看看，哇，这个鲫鱼，这个鲫鱼大也爽哎，漂亮哎。漂亮吧？这个鲫鱼真好看。哎呦，差点掉了。又上一条，一个小白条，鱼一口不错，丢下去就有口啊。来了，又一个小扛皮。其实钓鱼啊，就是要这种感觉啊，也不一定要说钓很大的鱼，小鱼也蛮有意思的嘛。去就有口。什么鱼这么重？哇！双飞小扛皮哎，这感觉爽哎！双飞小扛皮啊！又来了，一个小白条，又一个小白条。哦，看看这是什么鱼？哎，又一个小鲫鱼。鲫鱼的刺口啊，很轻啊。又来了，小扛皮一枚。其实我喜欢钓小鱼啊，就是可以不停的拉个等大鱼，一天才等一个，有时候几天都等不到一个。哎，我没那个耐心啊，还是钓小鱼过瘾。哎，又有了，看又有了，哦，点漂，再点一下我就提掉。哦，终于，这个鱼不小，这个鲫鱼不小啊，又是一个鲫鱼啊。哎，可能来了几个小鲫鱼啊。好，点漂，又来了，终于，又一个大鲫鱼，哇，又一个双飞呀，可以呀。一个小扛皮，一个白条，双飞的手感还是挺好的。又来了，哦，这个小翘嘴的劲还是蛮大的。好，点漂，下蹬，一下蹬点漂，截掉。
哦，又来了一个，那么清口的鲫鱼，这个鱼的劲不小啊。哦，又有个小鲫鱼啊，小鲫鱼，小鲫鱼，拉的还是蛮好的，多漂亮的小鲫鱼啊！好，看看我今天的鱼货，不错不错，够一顿了。好，我们下期再见。